所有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福气来了，我是 Rita 林妙天。安尼时尚吼，为手机那起来，莫是相机那起来，想要记录到安尼吃到前南门前每好个画面哦。安是坐在上到的时间，坐在那里看。在今日节目当中呢 ，Rita 爱特别老大家分享一本《夜阳戏》，可能负面是不吃到哇，像又当到故事，也讲也又到。请到想想的空间啦，今日邀请到节目当中两个来宾，既是摄影家，其实我知道既是艺术家，唔单像摄影甜甜哦，安尼等下好好来认识佮，来分享李叶玲，来分享叶玲，好。好，大家好，我是李叶玲，请欢迎来到呀。哇，今日叶玲来到节目当中吼，我认识吼啊，就同大家介绍，因为 NRV 有天使嘅荧幕咩吼，来看到呀出戏。你亚本书的封面的照片，因为要有下一个 Rosal， 最简单的、最初的、最原始的灵魂，来谈到要描述简单词的，你要追寻什么生命的源头吗？那个来源吗？这本书应该是就是说，是我在2011到2017之间在台湾各地。去拍的照片，那我是想要去寻找什么叫做台湾性这件事情哦，对，就是台湾到底是什么，对我来讲是什么样的东西，我要用等于说是用眼睛用摄影来去重新认识这个岛屿这样子。嘿，讲到当好，因为讲镜头吼，你按你翕相嘛吼，它就是另外一只眼睛。好，哎呀，按你看，嘿，按你看，看你咪发觉某汹涌嘅世界，同嘛？不一样的。透过那个视窗看起来的世界，我觉得会有不同的氛围耶。是，就是因为你在取景去取角度的时候，或是时间不一样，或是线条的不一样，会造成人观看的人的感性上的感受，所以跟那个实际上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是透过作者的诠释去看那个东西。哦，广东人来上本体拿出来看相片哈，比如讲，看到因为相片当中啊，色迷种都当好看，当中呀，这个好中西融合哦。这个是算是我很早很早期刚开始拍照的照片，所以那时候就是骑着摩托车到处跑，然后就跑到了这个泸州那个地方的一条巷子里面，对，然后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这个铁皮上面的美国国旗上面有窗户，窗户上面反射其实是这个宫庙，就我站在那个宫庙的二楼，然后往下拍，对，我是站在他那个二楼往下拍，然后就会看，刚好那时候就是一个少年这样子走过去的感觉，所以就一个好像有点失意，落寞的感觉，然后又是一个中西拼贴的这样子的意思，所以就有这样子的含义。那这种东西就是台湾独有的会看到的地方。还有这个灯笼，我觉得非常有意思，是因为这很有东方味，对，同鬼家 boy king 就是有很大的反差，就是它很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当初一开始拍的照片会比较简单，这个简单的意思就是说，你看的人的意思就会说，我就是这样想就好了，就是原来这就是一个中西矛盾，台湾跟美国之间的这种一个对照的矛盾这样子的东西，这种比较简单的解释啊，比较外显，外显可以说外显，对。好，来看哈，要有几张哈，那这一张呢，要想到最近这几年的国片好像都有很多很红的议题，有没有？这一张也是这样子走到那个北投那边去，在北投的半山腰就有人搭了一个这样子的棚子。然后就是像是自己做的庙一样，他就是收留了这些有的没的神明神像，然后他在那个各个能够写的地方，就自己写了他自己的诗，像是经一样的东西，就是很惊人，就是只有台湾会把这个自己相信的宗教把它外显化变成这个样子，对，就是其他地方的宗教似乎。比较没有这么这样子的做法的，亚黑，这也是早期拍的吗？这也是很早期的东西，对对。哎，够亚美黑。对，这个其实是在我们家
松山那附近的一家超商旁边隔壁，也是这种就是很信佛的人，不知道信什么东西的，他就自己盖了一个小庙，就在这个便利商店的旁边。那我把这张叫做便利庙，就是便利商店便利庙这样子，所以它就是一个很台北很台湾的事情，就是你要生活的很方便，那同时你也信仰的很方便哦。对，这张画真的蛮有意思的。对对对对。哦，安尼记录下来很梦幻的感觉，也是你讲这是属于那种比较外显、很分明的照片。对，意义比较确定的照片，对，比较能够明确定义的。是是是是。郭磊坤都亚，啊，我觉得这个其实蛮有画风的感觉，嗯，很有人说啊，这可能是油画吗？这可能是什么吗？嗯，就是构图，其实它应该是树根吧，跟岩石吧。是是是是。所以这个东西的话，就是比较怎么讲，感觉性的事情了。那因为这个照片是出现在书里面的，那书里面的话是比较透过直接作用在你的感性上面的，就比方说它的这些树根会让你联想到什么东西，然后它的这种破败感跟其他的照片之间的关系又是什么？所以它是作为一个整体的存在，然后它是呈现一个有一种生命中在对抗的感觉吧。我想我是这么觉得啦，就是说你虽然是很恶地的情况之下，可是你还是奋力的去生长，然后可是又有这种破败的一个电视机在下面，那个是一个电视机，对，就是一个很台味的一个东西吧，我想。哦，本来甲来参考一下，因为甲他也林金讲到台湾性这个主题哦，让人家看到推表台湾很蛮给东西哦哈。甲看到呀，我觉得这个是很有张力的一张照片。看到呀，这个是雨伞吧，然后在雨天。对。这个的话就真的是在市政府旁边，一台266公车上面，那时候就是看到了，只是对眼看到了那个人在看我，我也就是对，然后我就马上举起来就拍了一张这样子而已，那就刚刚好，它就构成了一个画面，就是它的整个流动感跟一层一层一层这样子看过去的感觉，就是完成了这张照片。那当然你就可以把它连回想到你自己的生活情况，在城市里面很拥挤，然后尤其是这种北台湾下雨很潮湿的时候的那种忙碌，可是又有一点点茫然的那种感觉，很有生活感。是是，对，很有生活感。就来近看野林的相片，我会想说好像我们透过镜头在找寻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个目标的感觉哈，跟你自己跟翕相，跟翕相哈，拍到现在多久了？大概2011年开始拍吧。2011。对。就是这本作品的，差不多那时候就开始累积，对，那时候开始累积，对。那时候就很明确了。对，那时候就是打算，也算是就是慢慢累积啦，就没有说明确要把什么东西做完，可是觉得说可以做。好像有些什么东西可以挖，然后就继续慢慢拍这样子。好，我知道非常好奇，因为有人讲，因为耶林你本来是理工科系的嘛？对对对。我曾经念过清大电机、交大电子所这样子。不过后来因为变做艺术家，因为人家觉得说哇，理工的思维同安尼艺术的思考是很不同的。是什么点让你决定转向艺术创作？其实念理工比较多是家里的愿望，那我的等于说是反抗期来的比较晚吧，可以这么说吧。所以那时候就是虽然可以念，然后也知道很多很好的工作就是在新竹这样子，就是按部就班的可以这样做。那我觉得好像怎么讲，科技一直在进步嘛，那你如果做出来一个东西，马上又要被人家速度更快的给淘汰掉，好像这到底有什么意思呢？
对，所以那时候就一直很困惑。嗯，然后有一次是真的是在实验室里面，然后写软体写 code， 然后站起来就昏倒了，然后就是那种姿势型贫血这样子之类的。对，然后就啊，这个东西做不下去。嗯，对，是这样。哇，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古所你还很爱追求你这个真理上爱的。对对对。哎，这个后期的叛逆，我觉得来得蛮好的，因为你前面累积了蛮多专业跟知识。Helmi， 我测低你的发面当中哈，也可以感受得到你以前累积那些不管是逻辑啊、实验的精神啊，都反映在你的作品上。我觉得是还蛮真实的。你这个吃到吗？现在的创作有没有受到以前背景的这个滋养？其实滋养跟限制都是有的。滋养跟限制都是有的，就是说你当然会比较从方法论或是说是回看自己是怎么拍出来这个东西，就是有一个比较逻辑性的思考。可是那个逻辑性思考也是限制你的所在。嗯，就它会让你觉得说有必要变得更不一样，可是其实那个变不一样其实是不太需要的事情，而是更靠近自己一点。哦，跟哈利亚吞方这句话就是还蛮哲学的哈，本来来思考一下，等下都讲了 ，NG 是来看叶玲的作品，每从节目组看到 M 同样的世界。大家好，我是来的 Rita 牛天。今天在节目当中要强调了解艺人家艺术家的李叶琳，这个作品我知道又请到了现实想象，请到你做的解释解空间，也是讲想象的空间哦。艾琳莎莎的分享机，叶琳你好，你好。今天请欢喜邀请到节目当中，因为我知道你的作品呢。清醒期，头先唐董不能黑念理工的，然后自从在实验室昏倒之后，就好像就有点啊，我想哎，我要来做艺术，哎呀，看到黑你的念样的作品，但是在摄影之前，其实你做的是声音哎，对，那时候做的声音艺术的方面是比较像是叫做music concrete 具体音乐。那个具体的音乐，就是说我们现在的音乐原本都是用乐器弹奏，所以是一个有音符的。那它其实是一个符号，然后变成音乐的样子，所以是一个是抽象性的东西。那具体音乐其实就是说，我们把原本的声音录下来，这个整个环境、整个世界里面的声音录下来之后，加以调变，用电脑或是以前是用磁带的手法去扭曲或是变形那个声音之后，重新剪接，让它变成声音作品的原材料，然后来作曲，所以这个叫做 music concrete， 具体音乐。嗯哼，对。那也有比较不同的方法，就是说用各种原本不是乐器的东西来作为乐器。那它的用意就是说，把我们从原本的抽象音乐解放出来，用原本用声音来作为音乐作品的原材料，这样子。这样有点像是把原本自然的声音再次做一个创作。应该说是什么都可以听。哦。应该是说什么都可以听，什么都可以听得到，对，怎样的东西都可以听。给你都在糖都嘛，给不你想要来做安的给冲走，因为它其实是好像有一点把东西融合以后再拆解的过程，这也是一个实验的过程。也不一定是要做任何的手法，它可能就是你选到了一个很特别的聆听的地点，那个地方自然发出的声音就可以是作品了，就把它剪下来，它把它录下来，收录下来，它就可能是作品了。对，哎，我觉得这样其实实验性是很高，而且很好玩哎。跟周安呢，这样的
叫什么固体音乐？对，固体音乐。具象音乐。昨晚你给尹欧师姐那个思考模式是什么？因为亚洲尹欧会说啊，这个是比较文化层面考量。有人说这是商业市场考量。给做具象音乐追求的是什么？具象音乐追求的是什么？应该是不是说还是聆听模式的解放吧？我想。哦。对，就是说。有一些东西是在那样子的程度上面可以听到另外一个可以说是境界嘛，也不是，它应该是可以更让人听到，意识到自己原本现在处，对，现在所在的景况之下的声音，应该是这么说。所以其实这样的音乐蛮体现这个存在感，反身性的一个存在感。那像比方说，我在那个三角渡，在淡那个士林那边的河口河堤那边呢，听路过一段声音。那那个声音就是说，它刚刚好是有那种土地公庙嘛。然后旁边有卡拉 OK， 就是阿公的卡拉 OK， 然后又有这种野狗，所以那一段声音就变成说三种不一样的事情就夹在一起，可是互相又有呼应的感觉，那就直接录下来之后就其实是很有趣的事情。那个就是等于说是你寻找一个听的点，那个事情就等于说是有点像是拍照一样，寻找一个观点是一样的事情。那你的声音作品有做发表过吗？是有过，以前曾经在 做这些演出什么的，是有，对。哇，非常期待呢！没有，现在就比较少做，因为就是后来就转到做影像，对不对？做拍照之后，就因为相比来讲，对我来讲，就是说，这个声音是一段时间性的东西，就是你必须要，更花力气的去寻找。对，那可是摄影的话就是比较一瞬间的事情，其实对我来讲是稍微比较简单一点点，稍微。因为从声音爱转到画面哈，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转折点。你刚刚你说其实比较他的时间他掌握可能是就是快门的那一下。对，那可是因为等于说是你不需要。其实都很困难了，创作真的要做都很困难了。就是你虽然可以很快的抓到，可是那不代表说你可以在同样的时间内抓到同可以用的照片。对。好，鼓手按你的想法，它其实从声音转到影像，它还是会有一样的那个概念去寻找东西，那个视角嘛。后来的话就会比较怎么讲？寻找也是一方面是寻找外面的世界的东西，一方面也是等于说看着外面的东西的时候，你自己这边会不会有同样的声音又跑出来。就是有一个说法是布列松的说法，他认为是说摄影像是新手眼的一连线的那个刹，就是像射箭一样，心眼手连成一线。那我自己的感觉是，就是说你在看着外在世界的时候，同样是听着自己内在世界，然后当你自己内在有发出一个响声的时候，那个可能就是对的时刻啊，可以这么说吧，哇，可以这么说吧。东西没有哈，泰卡昆豆亚亚种胸片，好，我们让大家自己来想象。我自己对这样色调，我觉得是很美的，而且它很有渲染感。董秋。就青豆孤山的感觉，按你咩黑？对，因为就是很强烈的对比，其实是台湾这个地方，我特别的地方是有很多人造灯光。那我这个作品大部分都是就是在太阳下山之后，要不然就是这种所谓的blue hours， 就是。太阳下山之后，那个全部都是天光是蓝的时候，不然就是很多的人造灯光、霓虹灯、槟榔摊什么的，对。所以
台湾的颜色是这种色系，那那些色系其实在镜头下面就会变得很有神秘感跟渲染力。超对，超啊，公矮吃豆，我自己觉得我看到这一组的对比的时候，我觉得蛮奇妙的。嗯，好 ，Conan。我觉得小孩很可爱啊，看到三眼，可是后面有这么多的烤鸭，是不是？是。Go 阿尼跟阿婆，他其实是，我会很想知道你想要传达什么。传达什么倒是其次。嗯，我觉得观者自己的解读比我的要讲，我可能想要传达的事情更重要。就是他如果这个画面让你有感觉，那就是好的了。嗯哼，对，那是最重要的事情。你如果对于这个画面或是这个作品没有感觉的时候，作者讲再多都没有什么用。哦，对，你又跟我有点重点哦。你刚刚说，其实每一个画面不一定要知道它的背景故事来源，是不是？当然是说，你如果要去追寻追问的话，是可以讲，可是那个不是重点了，不是重点了。嗯，不是每一个冲走，它其实是要留给观者听者一个空间，对，让他们可以自己在这里面找到自己。应该是说，作者是要去指出那个空间，或是围出那个空间的范围，然后让那个听者或是观者自己去在那个范围里面指向去、指过去，就是一个容器或是一个方向性。引君入瓮的概念呢？可以这么说。有像给到你来，来到应该是个对对，不过变成参加经营给到自家的想象，对，应该是这样子的东西。故事我们刚刚这是一些台湾特有的风景跟色调哦，对，所以就是看在这些画面的时候，强调台湾性哦。为什么特别想要强调台湾性？台湾在我自己的解读，就是说它一直是一个被压挤的岛屿。对。那它在不同的力之下，就是不管它是地理上面的力，那可能是板块上面的这样挤压出来，那或是说文化上面的力，不同的人一批一批过来，然后甚至是这种，在宗教意味上面，这个生跟死之间的拉扯的感觉，我觉得台湾在很多的角落都会有这种神秘感存在，神秘性的存在。那不知道那个东西是活的还是是死的，是半活还是在挣扎着的东西。那个在挣扎的感觉，就可能是台湾这样子几百年来一直在努力往前走的动力。无论喺台湾，也系讲，其实讲到每一个人嘅人生咯，因此要敬爱前自家头前嘅路，也系讲再一次来思考因生命因追求嘅东西哦，我真系非常嘅神奇。等下呢，因继续来谈一定嘅分享，咩来认识来欣赏嘅汉娜岛嘅作品哦。所有朋友转到福气来咧，爱瑞塔用听金半夜瑞塔那咧，你阿半夜样是系咩？哇，感觉非常介好咧，当有气氛吼。今日安尼来好好认识了解，先有采访介业样是艺术家李叶林，透过几介国土，安尼来认识某群用介台湾，安尼来认识探讨安尼生命介议题。再次的分享叶林好。爱爱，那恁阿半叔爱说啊。色彩懂得对，你叫起一本书，你让伊五个时间是 Young Art Taipei， 就有得奖，得到数奖啊，就阿得噔噔第一名，哦，真厉害呢。对。那个时候是一个叫做 Photo One 的 Portfolio Review 的一个活动，大家就是邀集各个创作者把自己的作品带给一些评审看，他可能是策展人、出版商等等的一些摄影界的重要人士。哇，是一个很重要的奖哦，因为可以会有很多连接，对，就是产生连接的地方。那我很幸运，就是那时候得了奖之后，就认识了这个京都的出版社赤赤社，所以后来才有这样子的出版计划。
古松一本书是在日本来出版的。是的，是的。那战狼咩是在日本拍？跟我来台湾，真来台湾再一次来拍战狼吗？可能会，可能会。哦，期待哦。因为一本书底背后有青岛好的相片。嗯。我真的说，有人说怎么定义好跟不好？我就会知道懂好，因为看你懂有感觉。啊，你就抽的嘛。对，就这样就可以了。可以啊。一本书其实哈，我们看这个色调，它其实是一个沉稳的色调。嗯。所以它是一个里面应该是一些比较稳定的。也讲，我讲这是有台湾味道的色调。像刚才看到的相片没哈？但这本书在编排，它就好像一首曲子一样，它的起承转合都是经过特别的设计的。哎，是这样子，没错，对，就是原本我自己的排序是比较像是古典式的做法，就是慢慢的起头之后，到了中间快板，然后再激昂一点点高潮之后再下去，那个是比较传统的做法，那是我比较早的排序方式。那后来我们在编辑的过程之中，又有那个编辑以及设计师，我们三个不断的讨论，然后现在的版本是我们三个都认可的，也就是说比较像是可能是爵士乐一点点的做法吧。对，那它是一个很刺激性的开头吗？很出人意料的开头哦。对，开头是这个吗？对，第一章是一个有一点不知所谓，然后神秘感在的，不知道在看哪里。可是你翻到第二章的时候，第二章第二页的时候，是一个很强烈的事情。对，那这个东西就设定了整本书的基调了。这张照片其实是很晚才拍到的。对，那。这样子的东西就会影响到后面整组作品它的给人的印象了。它的节奏感就出来了。对，因为有一个紧张感就先拉起来了。对，我自己在看第一张画面，虽然刚刚说有点神秘还是什么，但其实我觉得这个背影还算蛮温暖的，它的色调。是是是是。然后可能我 SSH 同阿婆给的带，我就会觉得说啊，我好喜欢这样的背影。是，因为他可能他的岁月里有很多的故事，公海康到亚洲，觉得说摸按台里觉得要轻一点，刚好我自己又是母亲，然后就觉得说，哎，为什么他要这样子抓他的肚皮？啊，这个又有懂得会投射，然后一直在往下看，然后我就觉得好像有点越来越宽阔的感觉。是，就其实它中间的连结性都是有设计过的。比方说像是第二张那张照片是在那个新庄大拜拜的时候拍到，那就是一个母亲想要祈福，那他就是让那个让鸡童去替他祈福，其实是在那样子的场景当中拍到的。那这样子一个很用力抓握的感觉，你可以说是在压抑也好，然后可是也是某种程度也是真的是在祈福。那这种矛盾的解读就可以其实是蛮让人深思的。对，那到底这我们的文化或是这个到底是一个 blessing， 它是一个保佑呢，还是一个压抑呢？这个东西都可以无限的谈下去。那连到第二章、第三章的时候，那些手势的感觉就有点像是，现在就是这个抓握变成是，好像这个错综交杂的。对，所以就是用这样子的关系把每一章串联在一起。对，然后每一章他都自己有自己的投射的想象，那每一张从不同的方向去把这个意象去组织起来，可以这么说吧。刚刚有安内，他其实蛮有节奏感的，是。然后有节奏感强烈之后，他还是需要有时候有点留白，有点放松的感觉。对对对。所以他其中那个书页的白页，其实他留白的地方跟你照片放在右放在左，其实都是跟视觉有关系的，或是说这一张照片留在你翻过来的时候，第一前面一页跟后面一页两张这样子，其实是有关联性，就是它有一些位置啊，或是形状啊，或是颜色是都是连在一起的。所以在编辑的过程中花了很多时间。哇，这编辑要很敏感哎，
对色调，对，就是说，因为其实台湾并没有一个出版摄影书的文化跟传统，所以必须才要去日本出这个书。对，就是他们的编辑的功力的确是有到那个程度，有到那个水准，就是他们一直是有这个摄影书出版的传统，摄影书被视为很重要的一环。哇，出一本书哦，这个花了你六七年的心力，对不对？对。那接下来呢？接下来的六七年要再出一本吗？慢慢来，慢慢来，慢慢来。还能有等一次再冲走？有。给像我们说，其实我们一直在不断的改变，眼镜改变没，故说哎，某组看到的东西，眼镜感受没镜改变。好，可以透露一下你正在创作的这个角度。跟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的感觉怎么样？我现在会比较想要拍的是素一点的东西哦，就是重口味有了，现在就是清淡一点。好，哎，月林姐听你讲，几个作品亚本呢，黑重口味，爱吃都没黑，它整个色调，它整个节奏，其实算是明快的节奏，是好，算是行板跟快板之间。哦，鼓手压哈，我们要来走抒情的慢板，是不是？也不一定是抒情慢板，就是说那个东西虽然不起眼，可是看久了会有味道的东西。我想素的照片可能是这样子。嘿，跟爱当好奇，有可能有朋友压哈懂得看 N 节目，继续讲。给今天有台词有艺术家来到节目当中，给都在摄影是怎么一回事？如果按照你来看，你会如何定义摄影这件事情？摄影的话，我自己的感觉是，就是一个不断的练习，是一个靠近自己，同时又靠近世界的练习。那在这个靠近，就是说你要把原本的经验放下来，把原本的习惯放掉，然后去。用新的感受，一直在感受这个外界跟自己，就是把原本的事情都原本有过的经验都先放下来，就是只是去感受这样子，这是一个长久的练习。那这样子的角度比较像是我练瑜伽的影响体会。古时候爱老授予给东西全部不用提。对，就是说你回到瑜伽垫上，就是像是第一次练习一样，就是你现在拿着相机出去的时候，也是能够像是第一次看到这个世界一样，不要因为过去的习惯或想法，就是把你自己困住这样。哦，按你讲了，我们需要常常保持一个。觉得好玩的心，好奇的心，对，要保持好奇心。那个好奇是最重要的，好奇是最重要的。好奇最重要哦，要去黑人跟他讲哎，快问快答哈，来问你讲哈，原来老师说，要保持好奇心，要保持那个新鲜感，所以我们的眼光打开，就是要有一个新的眼光去看待这个世界。就是说，不要太相信大师。不要相信眼睛看到耳朵听到的吗？也不是这么说，就是人家的经验是人家的经验，那你自己的经验就是要尊重你自己的经验。对，应该这么说。就像 raw soul 啊，对，回归到自己，可以这么说吧。给有人讲一下，创作哈，低度有分当当中，有人说啊，这是主流创作，这是非主流创作。但是对艺术家、对创作家来说，保有自我最重要。给你用来看一件事情，就是我不觉得两者是之间是对立的。对，就是说，如果你这个艺术种类要发展，你必须要有很大一个观众、听众 base。对，那你必须要有一个大众的市场的基础之后，各个人都会参与了解。它活络之后，你才有可能把这个品味精致化，发展成小众化，或者小众的乐种，或是特别的摄影的流派，或是更精致化的做法这样子。唐希伦，你觉得所谓的小众是属于更精致化的发展？也不一定是精致，就是说，他们是另外一个生态族群。哦，对，可以这么说。对，就是像是生态群一样吧。对，你如果一开始。大家都是同样一种生态的时候，就很容易死亡。对，那如果
有不同的发展的方向，是一个小的生态区的。也有真多实验室来嘞。没有。哦，今日唐叶玲来分享，我知道，哎，本体家有当多做个想象的空间，当然是讲美好翕相，你想要看到。无穷用的世界，也讲透过你的镜头来感受一下你一下损材的反应。然后我觉得就像刚刚月玲分享的哈，就是把这些东西都丢掉，某一差别的东西，你就享受当下就好诶。好，今日爱的妹非常享受，感谢月玲带来很精彩的作品。安子西，安子西，今日咩什么大家嘅收看哦？等下邀请大家继续听听先生来做运动，什么大家张来了。